愿兄弟大家平安。平安。咱一般心，三个来敬拜上帝。要称赞上主，在正直的人自集的大会中，我要专心感谢上主。上主的作为真奇妙，互以前伊作为的人拢通学习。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伊的公义永远存续。三个的吟诗学了上帝，圣诗135首，圣诗135首，救主愿你做我牧者。愿拢我靠你扶持，带到草坡，互我邻舍，避凡羊条来保庇。救主耶稣，救主耶稣，你属的阮归属你。救主耶稣，救主耶稣，你属的阮归属你。圣诗135，请起立三个人。万里眺望高野望。
咱的信仰，师徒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马利亚出世，伫昆州彼拉多前来受苦，殿是第四埋葬平复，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把一个全能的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上通，罪赦免，肉体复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咱来掀开圣诗后面启文54。启文54。1097页，也就是马太第5章。启文54，咱撒开来启页，心灵散起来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你个是一款人的。忧伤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爱你。温柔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爱你，承受所有的苦地。要最大信无上帝旨意实现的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甲因保障。熬入面人真有福气。因为上帝甲因怜悯。心清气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因会依靠上帝。促进和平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因会听做上帝听旨。为着实践上帝旨意受迫害的人真有福气。因为天国是一款人的。咱同心拍头来祈祷。即生天父，阮感谢你，受你引带，甲你相见。感谢主你赐平安福气，互阮一切顺利。阮同心兄弟三甲组织伫你的面前无落敬拜。主你创造天地万物，丰富无比。可惜阮人类毋知宝贵，吞踏土地，破坏青水，毁坏树林绿地，污染河川空气土地，贪心浪费，造成灾害。直到即时，伫世界各国遭上非常无比的大水、野火的灾难。主啊，阮为着全世界诚心祈祷，真实面对现在一切的后果。大家醒悟警醒，积极维护生态，吸收一切天然资源，保护主你所创造、阮所徛起的所在。即是阮也为着受到一切灾难所造成的死失、创伤甲悲伤，拢有主你的疼伫因的中间，安慰因早日恢复正常。感谢主，阮为着身心灵软弱、身体欠咱的兄弟祈祷，求主伊伫看顾因，互阮大家平安健康，一切顺遂。主啊，早起时你会听阮的声，阮摆列阮的祈祷，盼望你应阮，搁较少年你极大的恩慈，阮的心敬虔，安静伫你面前，通过牧师所传扬主你的信息，领受主你换命的话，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赞美请圣歌队。
神秘的临在，原来是真实见证。我个他受苦气，坦诚咱着过活，主啊，何等奇妙，你阮我中求我。我无人会看见，也是身体宝贵，三个这道人家，享受你所赐的美，希望会当断绝你是先的临在。我的胸胸，愿无所谓公冕，你神秘的临在，原来是真实见证。哥哥他受苦气，难等咱有归还，主啊。何等奇妙，你阮我中求我。咱感谢圣乐队用诗歌来学老上帝，享受上帝的话。记载伫诗篇22篇1节到5节，15节到21节。诗篇22篇1节到5节，15到21节。我甲本672页，台语汉译本593页。94页，现代中译本678页。诗篇22篇第1节，咱三个来看，我来读。我的上帝，我的上帝，啥事放弃我？啥事离开远远无救我？毋听我哀求的话，我的上帝啊，我日时求你，你无听我；年时求你，我也无前情。总是你是神，你是用以色列的恶路做为者的。原来的主，我靠你，因我靠你，你就拯救因；因哀求你，你就得到拯救，因我靠你就不敌见效。15节，我的精力高达，亲像后壁片；我的指念伫我的上腔，你下我伫死地土本，狗的类为我，歹党包围我，因插我的手，我的骹，我的骨头，我拢会死。因在看我，在想我，因分我的衫，染透我的衣服。耶和华，求你毋通离开我，我的气力啊，求你紧紧来帮助我。20节，求你救我脱离身魂，脱离刀剑，救我的性命脱离狗的类的势力，救我脱离狮的喙。你已经听我，我脱离野有的角。以上原做话，诚做咱的帮赞。讲到今早起牧师所讲的题目是试炼中见上帝，来继续来听。
落下这大家平安。平安。今仔日是咱今年2023年第3遍要来守圣餐，所以伫今仔日的圣经信息分享中间，咱要对诗篇22篇来思考。咱伫生活中间有时顺利，有时则有着困难。有时阵别人看你是成功，有时阵别人看你好亲像是凄惨落魄。但是上帝拢甲咱支持，咱要怎样伫无顺利的时阵，伫你人生低潮的时阵，悠然看见上帝，甚至佫会当用感恩的心，将一切发生的事来转换成做感谢，成做感恩的快乐。所以伫今仔日圣经信息分享进前，咱先做伙压头来祈祷。慈悲大权能的主上帝，阮真正感谢你，感谢你守护阮你的话，就是记载伫圣经的话，互阮透过读经，透过彼此分享，透过礼拜中间，用主你的话来回应你的听，你互阮哪认捌你。所以伫以下圣经信息分享的时间中间，特别恳求主你的圣神带领阮的心思意念，帮助阮，互阮无论是讲的也是听的，都会当平平得到利益，平平得到造就。互阮也会当伫阮的生活中间，将主你的话来活出来。阮安尼恳求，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落去兄弟，咱对细汉伫主日学，也是到伫主日礼拜牧师的信息、圣经信息分享，咱拢知影诗篇甲大必王有非常亲的关系。大必王是以色列历史以来上有代表性、上伟大的王，所以到伫今仔日，甚至现代的以色列国，也用大卫之心来做因的国徽。所以圣经也是安尼讲大必王是下着上帝心意的人，下着上帝心意的人。但是，就算是伟大亲像大必王，能力遮大、伟大的王，伫大必王的一生的中间，拢捌经历过真多的试炼，甚至是试探。所以今仔日咱所读这篇的诗篇，伫咱教会传统所教导的，是认为诗篇22篇就是大必王面对着人生的困境，伫痛苦的中间所写的诗。落去兄弟，诗篇22篇，会当讲是真有可能咱每一个基督徒拢捌经历过类似的处境的。咱应该可能无亲像大笔诗篇22篇安尼白纸黑字写落来，但是我想伫咱信主的过程中间，咱可能是心中也捌对上帝发出亲像诗篇22篇第1节所呼求的
我的上帝，我的上帝，为什么你离开我？这种感觉，为什么你离开我？对上帝的这款的呼求，会当讲，就是对伫上帝点点无出声，点点无出手，会感觉上帝为什么沉默的状况。这就是对咱基督徒信心上大的试炼、上大的挑战。几当以前，无偌久以前，一出电影哦，这是美国拍的电影，但是内底有用侪的日本的演员哦，是写这个这个日本的一个小说，基督徒的作家的小说。沉默，电影沉默，会当讲就是描写这款上帝伫人伫基督徒所感受上重要、上需要上帝出手的时阵，上帝所点点无出声的这款的感受，伊会描写着这款的感受，也描写基督徒。信仰，真实的信仰的意义，真正的信心是啥物？咱知影这个电影，咱看到中会感觉啊，那基督徒遮尔可怜，基督徒去日本的幕府，会迫害的时阵，为什么上帝无出声？遮个日本的基督徒受到迫害、苦毒。甚至侪基督徒受抬，为什么上帝无出声？但到后来，咱才发现，实际上基督信仰伫日本一直拢存在。因伫困境的中间，因表现上大的信心，就是坚持信仰。但是因伫款环境，因安怎坚持信仰？咱知影即马日本足侪古董，佫是安尼正面看是迄个即个日本传统宗教的即个偶像，然后咧转落来后壁因为天主教徒，所以是圣母玛利亚，也是耶稣的像。咱敢知影日本的古董内底有即款，也是你表面看是传统的画的图，但是实际上你斟酌看这是基督徒的宗教的所谓的图，所以伫最后，这电影的最后，咱嘛看到信心对无？看到信心就是这个基督徒、基督信仰悠然存在，但是大家化明为暗，一直到19世纪，宣教师基督教宣教师重新返去日本，当然日本即马的基督教会的困境是真大啦，当然这甲日本人的个性，日本人较因为着顾迄个礼数，所以因较无愿意甲未信者分享信仰，因感觉安尼真歹势，真失礼，但是当然这是另外一项事，这是日本教会、基督教会现在所拄着的困境。但是咱至少伫即个电影内底，咱会当感受到，即款对伫上帝伫重要的时阵，点点无出声，佮无爱出手，基督徒所感受的迄款上帝安静无出声，即个沉默的一款真深沉的体会。所以你听这。诗篇22篇第1节中所讲的这款的痛苦的呼求，实际上毋是质疑、怀疑上帝存在的这个事实。今仔日你若是无神论，拄着凄惨落魄的困境的时阵，你会安怎想？这是我无好啦，这是
因为我啦，这是因为别人啦，吼，那毋是就是承认讲啊，我毋对啦，我就是毋对。啊，另外一款极端是若有错就是别人的错，这是无信用的人。无信用的人拄着困境，反倒等因减一项烦恼，减一项伤心。但是基督徒无共款，基督徒拄着痛苦恶当当的时阵，真正常常咱就会甲大比王共款，会问讲为什么？上帝，你为什么会安尼做？过来，你会想讲，为什么上帝毋是安尼做？为什么上帝予我会拄着这款代志？为什么好事无临到我？咱伫面对着世间的痛苦、逐款的困难的时阵，咱常常有的信仰的疑问就是：为什么会有苦难？为什么会有歹事发生？上帝疼世间人，安尼为什么人阁会拄着痛苦恶当当的事？第二项的疑问就是：上帝伫人的苦难中间，到底是扮演什么角色？敢是伊欢喜看到咱凄惨落魄？敢是伊故意互咱经历这一切？为什么毋是伊经历，是我经历？上帝，你的角色是啥物？难免，伫人类历史的中间，大部分的宗教拢相信，即马拄好拄着7月时，咱常常听到一句话，啥物？有败有保庇。实际上，咱知影即马台湾，尤其是少年一辈，对伫拜的事，拢已经毋知啊。哦，咱应该发现着，咱四周有伊遮个厝顶有拜的少年辈，因无是大人讲提醒，因毋知影安怎做。但是咧，死到，嘛是拢走去拜，就是即个思想害有拜有保庇。因就算无相信，伊嘛感觉讲，伫即个时阵，甲大家做伙共款，念一个香，烧一个金纸，去遐拜的，哦，反正嘛袂减一块肉。这是人类的宗教观拢相像的。人想讲，我拜你即个神明，然后咧，你就互我有保庇。我若有拜，我就生活中间事事亨通。我若有拜，就算拄着困难，也会当化险为夷。所以难免，咱看到诗篇22篇，其实大笔伫遐埋怨的时阵，伊也是用即款的想法来了解家己甲上帝的关系。所以咱多有听见书会所读第4篇、第5篇讲到啥物？伊讲我的祖先安尼敬拜你啊，因求你就应允啊。但是今日歹事拄着伊的时阵，伊就伫遐埋怨啊，讲为什么伊对我的祖先，我的祖先较好，对我无好呢？我是安怎？你为什么安尼？这就是一款人类所有的宗教共通的，拢认为讲是一款对价关系。我今仔安尼做，即个神明就爱安尼对我，这叫做对价关系。无怪，有时阵咱身躯边老遮的拜的老一辈，因拢伫遐烦恼讲以后少年的拢袂晓拜要安怎。但是我看到社会现况，
我感觉真正有败有保庇即句话，煞互真侪少年辈，佮伫遐依持迄个，吼，咱是用环保的角度来讲因，哦，真正，吼，像今仔日早起，牧师的片啊就过敏啊，为虾米？哦，昨牧师馆隔壁，伫遐一楼伫遐烧金纸烧规工，啊，牧师的后生，昨嘛流鼻水，哦，真正全喙拢有鼻水。后来我出门，较发现啊，对早起就摆伫遐啊烧金纸，哦，啊烧规工，哦，啊少年的，我看迄个少年嘛，对伫遐做，啊，我就讲哦，惨嘛。咱毋知影忍受即款空气污染吼，几个月就一遍，吼，一时啊，即个新民生日，一时啊，即个新民安怎，然后7月时佫摆啊佫较严重，哦，真正吼，讲起来真正有小可情绪哦，对伫鼻仔会过敏的人哦，真正哦，有时阵会感觉真害头。但是咱斟酌来想，即款认为讲我拜你，你就爱对我好，我有拜就爱有保庇的即款信用，敢有可能将上帝看做是互你化起化乐的使用人，也是你的奴隶？我叫你东你就东，叫你西你就西，你袂当有其他的做法。咱基督徒敢有可能甲上帝信做安尼？咱讲上帝大关联，上帝伫宇宙的主宰，但是拄着什么代志的时阵，伊煞伫遐埋怨，讲上帝啊，我拜你，我敬拜你，我每一工读圣经，我照3顿祈祷，早暗，佮祈祷学你。啊，为什么你互我拄着即个事？为什么拄着即个事，你无安尼来对待我？咱真足想的，感觉嘛真好耍，将上帝看做厝人所请的迄个，听你的命令，啊，爱互你欢喜，照你的意思，互你欢喜。所以咱看，为着所面对的困境，大必向上帝小可用抗议的口气，伊对上帝讲：“我无违背你啊，我也无犯罪来得罪你啊，啊，为什么你点点无出声？”大必向上帝埋怨，伊认为上帝无遵守伊所应允的，不守信用啦。过来，伊抗议的第2项，埋怨的第2项，伊感觉上帝无公平，互家己变成不义的人的受害者，这个不公不义的受害者，哪会互这样军队上帝的人拄着？大必对上帝来发脾气，来埋怨。真正来想，原因就是上帝无照大必家己所期待的来互代志来发生，无照家己所期待的来发生，所以伊埋怨。各位兄弟，咱敢有捌伫心内对上帝生气？咱敢有捌面对着家己无办法改变的困境的时阵，也甲大必同款，用生气来面对？咱煞接着连续几礼拜所讲的惊吓这项事，咱知影惊吓有时常常反映出来就是生气、怨愤。这是惊吓一款人的一款心理的自然而然的一款的表现。惊的时阵会生气，
所以咧，咱台湾人讲见笑转受气，为什么会见笑转受气？因为你烦恼无民主，你烦恼以后安怎搁徛伫遮，所以会见笑转受气。讲起来拢是惊啦，拢是惊。所以受气是人内心惊吓的反应。当人感觉家己无办法控制状况的时阵，就会惊，惊了后外表表现出来的。因为你若表现你真惊，你搁较惨，搁较无民主，人讲你这无胆的。所以咧，通常人上简单的就是发脾气，想要用受气的动作、行为、表现来表示讲我犹原会通控制迄个场面。咱看真侪社会上的领导者，因拢有即款的反应特别明显。为什么？因惊嘛，因惊地位袂当保持，所以咧。规工掠着机会就对伫家己的下骹手来发脾气，这咱可能咱有诶，即马有迄工作，有诶已经退休。你想你以前的同事，迄上高骂人诶，其实伊就是惊啦，就是惊一字尔啦。但是等于下说，咱就爱想啊，咱的人生经验，其实咱莫讲啊伤过深，莫讲迄18天地外，咱家己来想，咱真做是一个基督徒，咱过去所行过的路，咱人生的经验中间，咱拢学习到，受气真少会当改变咱的困境，解决咱的问题，受气。99%拢无办法改变现况，改变困境，99%也袂当来解决问题。所以台湾俗语讲：忍气生财，积气三台。忍得一时之气，免得百日之忧。这拢是咱的祖先留落来的智慧。这也是下伫圣经几个月前，牧师礼拜中间开几若礼拜，讲到雅各书新约雅各书，恁敢会记起？也有讲到受气这项事，对无？咱既然领受恩典，咱也用受气来解决问题，这是真奇怪。这是真奇怪，咱透过咱受气，互别人受伤，然后咱讲咱是领受恩典，这会足奇怪。当然人拢有情绪，一定要强调，咱莫说，咱莫虎口号尔，咱爱承认，咱拢有情绪。但是咱既然领受到主耶稣基督的福音，咱认耶稣基督做咱的救主，咱知影咱的情绪毋是无办法改变，毋是无办法控制。咱的情绪，咱也毋是无办法来转变。有人心真急，但是伊若会当变成服侍顶面真顶真，啥物代志看到会当做，会需要做，伊就第一用行动力来解决。咱讲这是好，但是有的人真急，变做安怎？紧张起来啃，创大家拢心情拢真安尼紧张。所以你看，咱拢有个性，咱拢有脾气，但是咱爱求主耶稣基督，互咱的脾气、个性转换来互伊用。歹事煞变好事，这敢比较好。落去下这，所以
所以讲到人拄着困境的时阵，埋怨上帝，伫遐受气。上帝透过先知，甲咱讲天怎样关过地，上帝讲我的道路也怎样关过恁的道路。上帝也讲我的意念是怎样关过恁的意念。就是讲，上帝无照咱的意思来行，并毋是代表伊否定咱甲伊的关系，也无代表伊放弃咱。常常咱所想的、咱所仰望的，无拄拄是对咱上好，无拄拄是对大家拢好。所以，上帝看代志，毋是用咱有限的眼界来看遐尼片面的，看遐尼恶的代志，伊是爱咱，看较代志看较快，也毋是顾家己，搁爱体贴着众人。所以，咱爱知影上帝的意念是关过咱的意念，上帝所做的常常也关过咱有限的人所做的，所以咱无必要用这款袂当改变事实、袂当改变现实状况的这款的受气来面对任何咱袂当控制的代志。也莫想讲，你受气，你埋怨，真正这个控制权你就会当摕到，因为凡事拢是上帝去掌管，万事伊的意念关过咱的意念。所以咱即摆若有读做伙读创世纪的创世纪50章，约瑟就讲啊真好。人的意思是歹，上帝的意思是好，这就是整个这个创世纪上重要的一个信息。常常你想讲，上帝啊，为什么是安尼？但是实际上，上帝所做的关过你通想象，结果是比你所想的更较好。这是太平云梯台湾的新景点啊！我是想讲这讲到上帝的道路这个相片真有意义连江咱教会咱组团去遐佚佗啦嘛会当领受到上帝创造的美妙，但是这幅图是甲咱讲上帝的道路关过咱的道路。你看这，伫对上帝表达生气，伫遐为着家己所面对着的不公不义，伫遐埋怨，然后会当透过反省、信仰的反省，来诚实面对咱家己心中的惊吓了后，诗篇22篇。互咱知影，这款的信仰反省的过程，是互咱体会到，上帝是关过人类的这个精神。上帝是咱个人，咱有限的人，咱大家无办法完全了解的。所以只有通过这个过程，难免咱有受气，难免咱会埋怨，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我拄着这款事？到伫后来，咱诚实面对家己的问题，我为什么这么受气？我迄埋怨是为什么？有时阵敢毋是咱家己的问题？我亲像常常咧讲的，讲大企业家有时阵咧，即个经济无景气的时阵，大企业家宣布破产，但是咧，
伊面床较扫扫的，可能讲比咱普通人一世人赚到的钱搁较多，但是因伫遐感觉家己死产落魄，伤心啊要害，甚至有大企业家公司破产，煞伫遐跳楼自杀来活。但是咱真正来想，厝里轻轻的，拢比咱普通人一世人赚搁较多。但是对因来讲，这煞无办法承担。因无了解到家己心中为什么埋怨，为什么受气，为什么失去愿望，因煞无去想这个问题。但是咱基督徒，咱有上帝的话，咱有遮个信仰前辈，留落伫圣经内底，遮个信仰的分享见证，所以。咱也爱亲像诗篇22篇大笔同款，伫所有困境的中间，咱爱思考的是，到底会当学到什么？到底会当学到什么？哦，所以牧师真爱讲的，柯文良的一句真出名的话是啥物？当你跋倒的时阵，安怎？莫随时爬起来，为什么？爱看讲地上敢有涂骹敢有啥物值钱的宝贝，该捡起来啦！这就是这个意思。失败难免，但是咱对失败的中间到底会当学到啥物？所以学到啥物？交托就是面对家己负面的情绪以外，搁进一步。你想着讲，我既然啥物拢袂当做，啥物拢袂当改变，安尼上帝啊，你来带我，咱敞开自己，互上帝伫咱的生命的中间，互伊来做工。我已经无能为力啊，安尼上帝，好啊，你来引带我，互你来引带。好啊，上帝，我啥物拢袂当，所以只有顺靠你，我无别项通靠，也就是讲，无搁为着成就家己的目标来活。你毋是凡事拢想讲我会当有啥物利益，想着讲我会安怎有得到地位，毋是咱学习顺服，军队上帝的带领，互咱的生命会当有搁较侪的可能性。你若用家己来思考，用家己的能力来拍拼。安尼，你永远是行家己的路，但是你若互上帝来带领，这是上帝的旨意，这是更较宽的路。所以，什么是交托？讲到一个故事，这是一个遇到故事。有一个棒球的教练，棒球教练，伊是真虔诚的基督徒，所以伊的选手拢知，这小选手拢知。所以有一遍。这个棒球队，伫一个比赛中间，这个决定胜负的决赛，所以这个球员就甲这个教练讲：“教练啊，你是基督徒安尼你紧祈祷，你祈祷，互阮明天的决赛很电对手，把对手电得跪地求饶。”这个教练，基督徒教练安怎回答？伊想想诶，伊讲：我毋是爱安尼祈祷，咱毋是安尼祈祷，咱爱祈祷求上帝帮助咱，互咱赢了后会当无骄傲，输了后袂失志。差别伫倒位？一个是为着家己爽快来祈祷，狠电对手，让对手跪地求饶。一个是上帝的旨意，做祈祷的中心。所以咧，互上帝来带领，但是求上帝上重要的，我互你来带领，但是互我会当成做你的命令所爱阮做、爱咱做的款式。赢了后，咱无骄傲；输了后，就算输，
也未实际。所以，例如兄弟，咱基督徒生活中间一个上困难的代志，就是会当相信凡事拢有上帝美好的旨意。这是信仰生活中间上困难的事。相信万事拢有上帝美好的旨意，因为咱常常看到的就是家己的利益、家己的好，但是，搁一遍强调，天父上帝用通过最大的痛苦，就是伊的独生圣囝耶稣的死，来成就上美好的事，就是世间人得到恩典，罪得到赦免，顶头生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天父上帝用上大的痛苦来成就上美好的事，所以上帝也一定会转变咱所面对的困境，互咱对伫人眼中看做是大失败，看做是挫折，看做是绝望，看做是上大的苦难的事的中间，上帝透过咱来成就美好的事，互伊的旨意得成。所以，例如兄弟，可能你即马为着啥物代志来忧闷，还是你即马心中也有啥物怨恨的事，不要紧，上帝拢知，上帝也知影咱的软弱，上帝知影咱可能比咱家己认捌家己搁较深，所以咱就求上帝来带领咱，将咱心中的事交托给上帝，互伊伫咱的生命中间来做工，互咱所行的路搁较开阔。咱做伙阿头来祈祷，慈悲满满的主上帝，阮真正感谢你，感谢你，互阮会当对伫诗篇22篇，阮知阮伫生活中间难免会拄着困难，难免会伤心，甚至有时阵阮会失志。但是主啊，伊透过阮伫诗篇22篇，阮知影伫人生的中间，有时阵你避办一寡代志发生，你有你的旨意，你的旨意拢是美好，只是阮伫发生代志的过程中间，阮看袂出你的旨意是啥物。但是主啊，对伫今仔日阮所读诗篇22篇，阮知影阮大先爱做的是认捌阮家己，用主你的话来检验阮家己，互阮会当看出你是怎样引带阮，互阮的生命哪来哪坚固，哪来哪有信心来面对头前的路。所以主啊，恳求上帝你会当亲自来引带阮，也恳求上帝你帮助阮，会当谦卑互主你来引带。阮安尼祈祷是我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即马咱即马要来守圣餐，咱做伙来吟圣诗366首，圣诗366首，咱坐个吟。主你的圣歌。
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囡仔属伫伊的教会的陪餐者来三角守主的圣餐。亲爱的兄弟姊妹，请听主耶稣对囡仔归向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耶稣讲：“恁囡仔着我，担重担的着就近我，我要互恁安息。”伊阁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人，我决断无去杀伊。”所听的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主耶稣说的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的。因为我对主收也捌传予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年有摕饼祝谢来拜伊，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捧杯讲：“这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互人骂迄年有摕饼祝谢，所以咱伫伊的名，照伊的模样，大声来感谢上帝。咱做伙额头来祈祷。大官的主上帝，阮即马照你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司，阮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阮摆列伫你面前的饼甲葡萄汁，互阮会当透过领受这一切，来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你的保护，对伫你稳定的帮赞，阮也恳求主你会当互阮得到属灵的培养，会当伫主你的稳定的中间来成长，互阮通荣光主你的圣名。愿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纪念我。咱请牛丢乐甲公丢乐来旁边。主耶稣基督身躯，这是主耶稣身躯的领导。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就行安尼来纪念伊，咱做伙来领受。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
咱请杨长老甲黄长老来捧杯。对，主耶稣基督保护咱所有的，对，主耶稣基督保护咱所有的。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的血洗入的。既然啉的时，就安尼来纪念伊，咱做伙来领受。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甲恁做伙伫地。咱众人爱做伙来祈祷。慈悲大权能，佮守事稳定的主上帝，愿专心感谢你。因为是主你极大的疼，互阮有份来领受主你的圣餐，来互阮对伫用行动来领受，阮的信心哪会那坚固，就亲像早时你12个门徒，家己做伙坐倒，做伙啉食，你也会互阮众人，因为参与伫主你的圣餐，互阮会当亲像使徒同款，为着主你的圣国，愿用阮的行动来做伙拍拼。主啊，也恳求上帝你祝福伫阮所做的一切。互阮会当因为有主你亲自来圣神的气力，互阮拄着任何事，阮拢会当用信心甲仰望来面对。主啊，阮特别也爱纪念着，因为厝恁的亲人开刀，所以袂当伫阮中间的兄弟姊妹，也特别纪念，才会因为身躯欠安，所以需要伫厝恁静养的这个兄弟姊妹。主啊，恳求上帝你赐了大气力来安慰因、带领因。互因看见凡事有主你美好的旨意。主啊，愿搁一遍献阮本身互你，求主你接纳阮，也用慈悲款待阮，互阮会当持续即款亲像圣餐同款圣洁的交通，互阮所做一切来荣光主你的圣名。愿安尼祈祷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
啥物时阵，无论伫啥物时阵，毋通互苦难赢过，也毋通理想失志。有耶稣会行，有耶稣会行，就信耶稣会行。现时598首来。感谢大家平安。平安。这时我来报告，咱来展开咱的报告事项。第一，今仔日礼拜了后，咱要举行8月份的中七会，请全体长职出席。第二，这次中会教育部2023年第2摆中职培训会，要伫9月初2早起9点，甲下晡3点半，伫济南教会举行。主题是为虾米？虾米是教会？虾米是宣教？要参加的，请伫线顶来报名。第三，这次中会台中传达部伫9月16礼拜六早起9点半到12点，要伫双连教会举行教会甲新媒体宣教的研讨会，委员讲员是余日新教授，报名咱家己来看。第四，咱对9月份开始，伫每个月第1个礼拜六早起10点，要伫咱教会来开设插会班，要请咱插会张老师
江春梅姐妹，我们请江老师起立下来。请咱大家爱好好的珍惜哦，这个是非常难得的机会。江老师今天在外口一节上无办过一条啊，他每天还是很忙哦。为了台日哈，他就在慈晃界是台湾首席了哈，对不对？伊讲是啊，好，就是要今仔日咱真有这个福气，正对咱的姊妹啊，要伫每礼拜六伫咱教会啊，就是花财自费啊，其他的学费全免。请咱拥有啊，若要报名，请咱咱秋妹执事来报名。第五，有需要探访，也是愿意来伫咱的厝内举行家庭礼拜行祭，请咱牧师来讲，也是教会中心啊，以便来安排。第六，鼓励咱教会行祭参加伫咱每礼拜五暗时7点半到8点半的早间祈祷会。啊，早间的经文是旧约创世纪，详细咱来看。咱的聚会活动，主日礼拜是咱早起10点，圣歌队练习是早起8点45。咱每礼拜五暗时7点半早间祈祷会。后礼拜读经经节，甲咱顶礼拜的出席甲奉献，啊，请咱家己来看。然后对，请咱用会给来敬献。圣港的事奉，咱这礼拜交代是城堡祭甲苏炳路，草尾我本人清草是城堡祭。后礼拜讲道是叶牧师，书会是秋妹执事，书献是谢文老师，领主是云信兄，书献是玉洁执事甲民兵执事，交代是有兰兄甲谢强祭。插花是秋妹执事，清扫是编辑长老。咱来看，咱这礼拜经文诗篇22篇3节，总是你是神，你是用以色列的俄勒做主耶。咱大家来读。总是你是神，你是用以色列的俄勒做主耶。总是你是神，你是用以色列的俄勒做主耶。但是是圣洁的，是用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的。三节。好，这是咱游玩这地，大家用拱手来互相请安，来，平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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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牧师讲的题目是试炼中看见上帝。伫顶礼拜，啊，咱伫我若伫咱行说中间若关心咱的长者，我拢会讲啊，行路就细哩，吼，一步一步仔行，吼，一步步行，逐路行安尼。顶，吼，礼拜是我操会，所以我就把肥宅整理，啊，迄个盆啊足重的，吼，足重的。后做我教吼，我就一个收迄个盆仔，搁一个塑胶盆。啊，内底有2个剑山，吼，剑山是尖的吼，迄是足尖的吼，所以一手是摕剑山。啊，较尖是排我的骹仔，甲我个保温瓶。啊，保温瓶足大个，所以摕底下会用就要落出来，吼，啊，都要注意。啊，所以我就排伫我的行程。一手摕足重的，啊，一手是轻轻啊，所以无足平均的。然后美人姐帮我拿那个花材，啊，那个花材是很脆弱，你需要摕到就落去。然后我们就把门关好了，就下去了。我还没行头前，我就就安尼回啦。哦，我是足安尼回落去，啊落去就无，我细哩，好细哩，啊伊就倒来行。西湖到的我30几年，毋捌伫即个楼梯，伫迄个第2站遐，哐
哎呦，一脚踩空，哎呦，哦，就吹啊，剩一站就对了哈，就踩空在那个平台。我主要是我手才安尼哦，迄个我就惊迄个敢破去，啊，佫真去剑伤插着。哎，你们想象那个画面哦，跋倒抑佫我都摕着，在这个时阵我看见上帝，上帝我无安尼落去，也无去插着，啊，我知影是想，啊，都当保持迄个动作，我知影，我脚起来吼，我叔讲的讲。当人为自己的无法控制的时候，就会恐惧。我转说哦，啊，我快已经开根抓着啊，我这阵知我若无较久登去啊无，做虎生就登去无。啊，无啊，当在这个动作保持安尼条条吼，我心内想讲，不要紧，较等有钱人有志节，伊就来啊吼，会把我扶起来。但是无想，迄阵是我最后一个啊，所以无人通来到。可以这样慢慢的放下来，啊，再个慢慢的放下来，啊，再开始摸脚骨、脚趾、手骨，有受伤啊无？有落着啊？哦，就加载拢无代志。就刚牧师所讲的结论是：当你遇到困难的事，相信万事都是有上帝美好的旨意。伊就讲，许文龙说，跌倒不要马上起来。我是没有马上起来。不，啊，还是面对现实，就是靠自己啊，自己的痛苦自己知道啊，自己的问题自己解决，慢慢的哦，大家 Q 起来。所以已经有人做这种事，你们不要再步入我的后尘。一步一步踏踏行，哦，一步一步踏踏行，不要以为说常常在走的路都会没事，还是一步一步小心的走。是要甲大家分享的哦。好，咱来吟煞要编的圣诗394首。圣诗394首，这是礼拜日要煞，大家吟诗通四煞，心肝常常三角回，望后期各一回，咱起立三个来念。愿咱伫咱生活中间，无论拄着什么代志，拢莫袂记记上帝听咱，莫袂记记伊的旨意，拢是出对伊的听。所以，愿咱会当用信心的望来听候迄个好的代志来发生。愿主赐福保护恁，愿上帝恩典变助恁，也用慈悲款待恁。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守护恁平安。阿门。阿门。